来关心天气，今天的天气似乎还是很不稳定，特别呢是在南部地区的雨势下的还是很猛，而在北部地区虽然雨势没有比南部地区来的大，但一阵一阵的雨让人出门增添了很多不方便的地方。至于明天的天气如何，要把时间交给我们的气象主播 Sehui。好的，老外，我是 Sehui。今天上午在泰雅族人居多的乌来地区呢，发生4.3规模的地震，而且再加上早上还有下一点点雨，有可能会造成土石松动，发生坍方的情况。提醒往返乌来的观众朋友呢，一定要多注意道路上的安全。那么今天又是新的一个礼拜的开始，相信大家也很关心这一周的天气状况。首先，我们就先从卫星云图带大家来看看各地的天气变化。从卫星云图上呢，你可以看到在海南岛附近呢，还是有低压云系在酝酿发展，而且在台湾东南方的海面上也有个低压云系，未来很可能会增强为热带性低气压。那么今天受到这一大片低压带影响呢，在北部的基隆北海岸、宜兰地区，还有午后在中南部地区呢，都有降下大雨。不过今天降雨的范围呢，跟昨天比起来确实有明显的减少。但是从明天开始呢，随着这一大片低压云系呢逐渐往北移动，所以全台降雨的范围跟雨势呢又会增加，尤其在中南部地区，明天下雨的范围跟雨量呢都会比其他地区来得多，而且时间也会比较久。提醒观众朋友，明天外出一定要记得携带雨具。另外，在气温方面，我们再从下一张地面天气图带大家来关心气温上的变化了。今天因为吹西南风的关系，所以在背风面的台东地区高温飙到快35度，但是到了现在太阳下山后呢，气温又开始渐渐转凉了。明天气温又会怎么变化呢？从地面天气图上你可以看到，这就是刚刚所说的低压云系，到了明天晚上就会增强为热带性低气压。那么明天因为我们还处在一个大低压带的环境中，所以各地天气都是相当不稳定的。明天风向是吹西南风，所以白天各地高温一样可以飙到31到32度左右，感受还是有些闷热，但是早晚的气温都还是偏凉的，尤其在山区的温度呢，早晚入夜后呢都会比平地来的还要低，所以提醒山区跟平地往返的观众朋友一定要随身带件薄外套，不要着凉了。接着就带你来看为你整理的山海气象。这个礼拜的天气还是相当不稳定，观众朋友上班上课别忘了携带雨具。另外下雨的时候呢，早晚气温感受又会更凉，早出晚归的民众一定要带件薄外套在身上才不会着凉。祝大家都有美好的一周，接着再把时间交还给老外。感谢Sehui带来的气象资讯跟提醒。